话说，与其治病于已发，不如防病于未然。保养不是说你在生病的时候才吃药来治疗，保养就是要防病于未然。所以在这本书上呢，我们针对不同的呼吸道疾病，有设计非常实用的药膳食疗，以及简易的穴位按摩，以及日常的生活保健。做到这些呢，就可以增强我们身体的抵抗力，真正做到防病于未然。肺炎其实我们称呼它的全名是下呼吸道感染，在入侵上呼吸道之后才变成入侵到下呼吸道。肺炎刚开始的症状是跟感冒很接近的，就是会有一些咳嗽啊、痰啊，然后高烧啊这些症状。那有一部分的人呢，他是因为感冒拖了很久之后呢，因为他抵抗力下降了，因为感冒的时候我们痰又很多，这个时候更容易引发2次的感染，然后导致肺炎。这2种可能都会有。基本几个大原则就是不可以吃补。虽然说肺炎的人他的确是身体虚，可是这个时候吃补的话，反而会补到身体，但是也会补到坏的那一面，就是造成身体发炎啊、高烧啊的更严重。然后再来是不可以吃寒凉的食物，因为寒凉食物会降低我们身体的抵抗力，所以可能会导致肺炎，引发更严重的感染。那再来是不可以吃炸的、辣的、烤的这一类的食物，因为这一类的食物属于比较燥热，它会让我们身体发炎的状况更严重。应该要吃一些比较平性的，但是有营养的食物，般炖煮的鸡汤，但是没有加任何药材。然后像粥啊，或者是煮一些山药啊，没有过寒或过凉的都可以。然后多喝一些温开水，不要再着凉了。